行为科学家分析了华尔街股票交易的规律，他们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，股票的名字念起来越顺口，它的股价在首个发行日都会高于名字念起来不顺口的股票。这个分析结论是基于1990年到2004年纽交所发行的所有股票的统计表现，是真真实实的统计结果。为什么交易员、基金公司更愿意选择那些念起来顺口的股票呢？这是由我们的潜意识决定的。你好，欢迎来到天天读书会，每天听本好书，让思维来一次升级。今天我们解读的书是《潜意识》，作者列纳德·蒙洛迪诺。这本书的推荐人就是鼎鼎大名的物理学家霍金。这本书的内容颠覆了我们的认知，比如说，我们一提到人，马上就会想到万物之灵，人是理性的，我们会基于环境、条件约束、成本收益等条件来做出最优的选择。但脑科学家分析了人的大脑功能后，却发现，在人的所有感知里，人们主动的、有意识的、理性的去分析的只有 5%， 剩下的 95% 都是潜意识处理的。比如，小到选择看什么书，大到你上什么学校，毕业以后去哪个城市，跟谁谈恋爱、结婚，在哪买房等，这一类大的决策，其实大部分都是由我们的潜意识决定的，而不是由人的意识理性分析决定的。这个结论有什么理论根据吗？潜意识的科学有哪些颠覆我们认知的结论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一、潜意识在哪些领域里起作用？我们都知道达芬奇著名的画《蒙娜丽莎》，这幅画让人产生神秘感。有一个很有争议的话题：蒙娜丽莎到底有没有在微笑？事实是，从潜意识的角度研究看，蒙娜丽莎根本就没有在微笑。科学家怎么证明蒙娜丽莎其实并没有微笑呢？人笑的时候一般的表现是什么呢？在我们眼眶周围的六块肌肉里边，有一块叫眼轮匝肌。如果是主动的微笑，这块眼轮匝肌会运动，它会造成眼角产生类似于鱼尾纹这样的效果。而这一部分肌肉的运动是不受意识控制的，它只能由潜意识去控制。蒙娜丽莎呢？蒙娜丽莎的眼角没有发生变化，没有鱼尾纹，它只有嘴角有那么一点微微上扬，这就证明了蒙娜丽莎没有在真正的微笑。根据脑科学，人的潜意识和意识分属不同的大脑活动区域。当然，不管是心理学还是脑科学等的研究，虽然视角不一样，但结论有一点是一致的，就是人和动物的区别。他们都承认人有意识，而绝大部分动物只有潜意识，没有意识。动物没有意识可以生存，但人没有潜意识就不能生存。为什么呢？一个人主动的、有意识的、理性的去分析的只有 5%， 剩下的 95% 都是潜意识处理的。就像我们影片开头举的例子，为什么交易员、基金公司更愿意选择那些念起来顺口的股票呢？这是我们的潜意识决定的。我们的潜意识更愿意接受那些听起来很悦耳的、很流畅的名字，它导致了我们的选股偏好。当然，如果你不熟悉股票，那我们来看看生活当中经常发生的那些大概率事件。比如，你获得了一个小成功，然后你跟你的团队怎么庆祝？很多人会击掌、拥抱。足球比赛的时候，球员进了球，他们怎么庆祝？他们拥抱在一起。为什么人们都用这种方法来庆祝呢？这跟我们的潜意识有关系。神经科学家发现，我们的近亲，也就是非人类的灵长类动物，通过触碰保持社交接触，表示彼此支持、关爱和信任。所以我们会发现，猩猩、猴这类灵长类动物会彼此梳毛。它们仅仅是为了清理自己的毛发吗？研究发现，动物之间互相清理毛发，10分钟就够了，
可是他们彼此之间互相清理毛发的行为发生的频率非常高，而且不止十分钟，有时候一两个小时。他们在干嘛？他们在保持社会接触。而这一部分行为留在了我们人类大脑的潜意识区域，我们的进化过程中，人脑就继承了这一部分大脑的功能。所以我们在庆祝的时候会不自觉地伸出手去握另一个人伸出来的手。这些大量的事实表明，生活中发生的诸多我们意识不到的现象，它背后其实有科学的根据。作者引用了19世纪英国一个叫卡彭特的生理和心理学家的话，他告诉我们，人的精神活动就像两列并行的火车，一列叫潜意识，一列叫意识。这两列火车它各自的承载量有多少呢？意识占 5%， 潜意识占 95%。 为什么是 5%、 95%， 不是 50% 对 50% 呢？这是因为人的感官系统每秒都在向大脑传递着1100万比特的信息。那我们的大脑里意识的部分每秒钟能处理多少信息呢？是16到50比特。干嘛不都交给意识去处理呢？这也是我们进化的结果。如果都交给意识，能量的消耗量将会急速呈指数级增长。身体根本无法提供这么多能量，真的都由意识去处理的话，人早就累死了。通过进化，我们把 95% 的感知信息交给潜意识去快速的处理，剩下 5% 交给意识去决断。说到这里，你可能会发现，我们了解了潜意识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我们用更包容的心态去看待别人，用更客观的视角来看待自己。原来，我们只有 5% 的大脑的空间在做有意识的、有逻辑的、理性的事情，剩下 95% 其实都是潜意识做出的。二、潜意识如何影响人的认知？接下来我们来看看，有哪些我们以为我们日常做出的理性的决定，其实是被潜意识控制的。我们先来看看我们的认知世界。我们的大脑皮层里面大概有1/3的区域是负责处理视觉信号的。我们可以做一个实验，比如你在盯着一个人的人脸，或者盯着自己手指的时候，周围的东西是不是变得模糊了？肯定是。我们大概每一秒钟每一毫秒看到的信息有这么多，都交给大脑去处理，大脑就得有分工。潜意识负责处理所有模糊的、抖动的、虚化的信息，等交给意识的时候，它已经是一个完整的、清晰的、全景的图像了。这就能解释看电影的现象，如果电影画面是24帧，就是一秒钟由24个静止画面连续播放，但你看到的时候都是动的。我们高中物理老师说，这叫视觉延迟现象。视觉干嘛要延迟？就是你的潜意识不能处理再快于这个视觉图像的信息了，潜意识只能处理每1/24秒传递给它的视觉信号。这是进化给我们带来的先天的条件约束。还有，你有没有过这样的体验，有一段话漏了一个字，但是你还是完整地掌握了这段话的意思。当你理解了人的潜意识是怎么工作的，你就明白，这就是类似于看电影时我们大脑的脑补现象。我们可能听说过可乐悖论，百事可乐一开始推向市场的时候总也打不过可口可乐。问所有的受试者，他们都说可口可乐更好喝。但如果进行盲品，不让人们看见瓶子，就看见两杯饮料，大多数人却又说百事可乐好喝，这就是著名的可乐悖论。百事可乐的人百思不得其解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就不能把口感作为一个营销的卖点，去打败可口可乐吗？还真不能。这也是潜意识在诱导我们，让我们脑补，在填补非重要信息的方面，让我们的结论产生偏差。你觉得那个饮料好喝，就是因为它有名，它在你的大脑当中留下了某种美好的意象，
让你得出了这个东西品质好的结论，而这个结论其实并不都源于你的意识，95%源于你的潜意识。三，潜意识如何影响人的记忆？脑补不仅发生在视觉和听觉上，还会发生在我们的记忆当中。有的时候，你和你的朋友共同经历了一件事，比如说一起去旅行，最后却发现，对有些东西的记忆，你们就是不一样。比如那天你们吃了牛排，朋友说你们那天吃牛排的时候没喝红酒，你说你们喝了红酒。为什么都不一样呢？这就是人们的潜意识和意识有分工，所以记忆会发生偏差。他们是怎么分工的呢？意识处理的是对你来说比较重要的信息，让你记忆深刻的信息。但整件事里剩下95%细枝末节的，当时对你来说并不引起你注意的不敏感的信息，都由潜意识去处理了。每个个体认为重要的东西又不一样，所以你跟朋友各自的意识处理的信息不一样，各自的潜意识处理的信息也不一样，这就产生了记忆偏差。潜意识帮我们处理日常生活中大量的非重点的信息，可是当我们在回忆的时候，潜意识不可能把那些信息真切的、完整的、准确的交给我们，我们的记忆偏差就是这么来的。四，潜意识怎样影响人的社交？我们再来看看潜意识是怎么影响我们的社交的。人类有语言，我们有社群，可以交流思想，那潜意识怎么影响我们的社交呢？这本书告诉我们，我们必须承认潜意识对人类社交能力有重要的影响。我们都听说过这样一个笑话，一个男人说自己一点也不花心，他说他30岁的时候喜欢20岁的女人，到80岁的时候还喜欢20岁的女人，所以他的标准才是不变的，他最专一。当然这是个笑话，但这个现象其实跟我们的潜意识有关。经过千百万年的进化，在人的大脑当中，潜意识会形成一种印象，就是年轻的雌性会更有利于繁衍后代，生育能力更强，而雌性会更倾向于选择强有力的、肌肉发达的雄性，因为雌性需要照顾后代。所以男人女人对伴侣的选择是潜意识让大脑做出了这样的决定。除了伴侣，我们再来看看潜意识对社交领域的朋友选择的影响。有的人善于交际，朋友遍天下，有的人在社交媒体上粉丝有好几千万，但他能顾及到几千万人的感受吗？跟几千万人交朋友吗？当然不可能。那一个人保持跟多少朋友交往合适呢？科学家们发现，哺乳动物大脑的体积跟社会群体的大小是相关的。更准确地说，哺乳类动物新皮质的体积所占整个大脑的百分比，跟该物种所生活的社会群组的大小密切相关。大猩猩的群组不超过10个成员，蜘蛛猴的群组是20名成员。根据新皮质占脑容量的比例，人类的朋友圈大致有150人，这是科学研究的结论。我们说交友广泛的人朋友遍天下，但数一下有没有超过150人。有一个牛津大学的社会学家叫邓巴，他给出一个邓巴数字，也是150人。就是说一个人不管是内向还是外向，不管他交朋友的能力有多强，他的朋友圈就是150人左右，其中大概5个人左右是他最亲密的、最核心的朋友，10到15个人是次亲密的，30到35人是再次亲密的，再扩展到外围，他认识的熟人，还有跟他有社交关系的人，大致就是150人，这叫邓巴数字。我们刚才说潜意识会影响我们的社交，在社交里最重要的是什么事？就是选择跟感兴趣的人交往。我们的潜意识在人类选择跟谁交往、跟谁结伴的时候也起了非常重要的作用。我们来看看这本书里一个让我们震惊的实验——美国大选。美国大选，
按理说大家总得理性吧，这是很重要的事。统计表明，通过电视看总统辩论的人更多的投给了肯尼迪，因为肯尼迪按照当时的审美标准，他就是比尼克松长得要帅，要迷人，有魅力。你可能会说，这不公平，这是外貌歧视。没错，在这一点上，如果我们用意识和理性去判断，它不符合我们社会公平、公正的标准。但是这种现象为什么会一再的发生？这是潜意识让人们不自觉做出的行为。书中告诉我们，不管是不是有意，人真的会习惯于总是给人和事物进行分类。它的好处是什么呢？我们为什么会进化出这样的能力呢？它会让我们节约能量，让我们对纷繁复杂的世界做快速的、自动化的处理，而让我们的意识有时间、有精力、有能量去处理那些更重要的、真正让我们感兴趣的、对我们来说更有意义的事。我们的潜意识在做分类过程中导致的一种现象，叫内群体和外群体。我们天然的愿意相信，在内群体里我们是一样的，在外群体里他们跟我们是不一样的。这样的功能是怎么进化出来的呢？在远古时代，我们的祖先为了生存下去，必须争夺仅有的资源、水、食物和栖息地等等。我们的先祖们为了争夺这样的资源，总是要有你死我活的斗争，所以我们的潜意识里天然的就会区分敌我。如果认为我们跟他们不一样，他们要跟我们竞争，我们就必须要强于他们。在现代社会管理当中，有一种现象，就是当一个政客把一个国家管理得不好的时候，他会有意触发外部矛盾来强化内部组织的团结性。这是为什么呢？这是潜意识里面，我们自然做出了我们和他们、内群体和外群体的划分，哪怕我们跟他们本来没有两样。五，潜意识的结论带给我们的三个启发。这本书基本的内容已经介绍完了，我们看到了这么多让我们大吃一惊的结论。为什么大脑要有这样的分工呢？书里的一段话或许给我们提供了答案。他说，人类大脑的进化经历了几百万年，但是我们进入文明社会的时间只有大脑进化时间的1%。这就是说，虽然我们脑子里满满的都是21世纪的知识，但头颅内的大脑还处于石器时代。我们认为自己是文明的种族，但大脑确实是为一个更早的时代量身打造的。这样，我们就能理解，为什么我们的身上有那么多来自本能的反应、决策。我们就能理解，为什么人一半是天使，一半是魔鬼。我们就能理解，原来我们的身上真的有挥之不去的自然进化留给我们的进化遗产，我们要正视它。当然，这就是潜意识的科学要传递给我们的三条信息，也就是这本书给我们的三个启发。第一，我们人绝大多数行为都是被潜意识左右的，只不过我们没有意识到。大脑进化的结果都是为了让我们更好的生存，是自然演化给我们的大脑保留了这些功能。第二，我们知道了潜意识给我们带来的好处和坏处，它不让我们累死，让我们更专注于那些更重要的事情，我们就要在更重要的事情上让意识起主导作用，警惕潜意识的本能误导我们。我们人和动物有什么区别？区别在于人是理性的，所以我们更要主动的、有意识的，在重要的事情上做出理性的分析，并且警惕潜意识的误导。虽然他这么做只是为了让我们更有可能活下去。第三，知道了潜意识的科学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用更包容的心态去看待他人。原来他们不是故意的。也可以用更客观的视角看待自己，原来自己有时是被潜意识的本能驱使的，自己也不是时时都能做出最正确的判断，不是时时都那么厉害，那么牛。感谢观看天天读书会，这期潜意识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
如果你对潜意识有自己的见解，欢迎留言分享。如果你喜欢本期的内容，别忘了分享给自己的家人或朋友。我们下期见。